但今天我最想尝试的是站在家乡最牛舞台上的官司会。彗星撞地球，我们来了！加油加油！加油加油加油！小明，我觉得你爸今天又不能来接你了，我得回家了，我爸都在门口等仨点了。就是小明，我妈也在家等我老半天了。那你们俩就先回去吧，不用陪我了啊。那行吧，行吧，明天见，小明，明天见，拜拜，小明。这位同学，你也回去吧，不用陪我了啊。没事，我能陪，我是打更的。叔叔，我可能陪不了你了，叔叔再见。现在的孩子都吃啥长大的，这个比我爸都高。你快点，快，小明等一下。小明，我还是觉得让我假扮你女朋友去骗你爸爸这么做是不对的。丽丽，我告诉你，我爸他从来都不管我，这回我让他知道我在外边学坏了，这样他才能注意到我，知道了吗？哦，就是求关注呗。那我知道了。一会儿人家要是演得不好，你可不能怪人家哟。一会儿啊，你就演得越坏越好，撒开了演啊。那我知道了。走走走走。爸，我回来了。哎呀，大儿子回来了。哎呀，哎，爸跟你说件事啊。爸一会儿有一个重要的客人来在家吃饭，你这样啊，来，爸给你10块钱出去吃麻辣烫去啊，去吧。爸，这是丽丽。叔叔好。啊，同学啊，啊，一起去吧啊。我女朋友。铁子，豆子，不是孩子，没啥病吧？这怎么还嘚嘚上了呢？社会人儿都嘚瑟。来，叔初次见面，握个手啊。自我介绍一下啊，我叫丽丽。但是道上朋友比较给面啊，一般都称呼我一声大丽姐。大丽姐？怎么的，没听过我大丽姐的名号吗？但是叔叔，关于我大丽姐的那首歌你肯定熟悉。哪首歌？丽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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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有个会唱歌的小黄鹂。对了，你唱的。我就说我熟悉过这歌吗？跟哪学的你啊？你家干什么的呀？干啥的？哼，我这么跟你说吧，我家呀有2矿，5个大金店，但这都不算，最主要的生意是在抚顺卖麻辣拌，一年能挣700来万，所以我就是传说中的抚顺马老七。手势啥意思啊？这是见人让三分，夹起尾巴做人。你这一套一套，你在哪上的学？上学，妈妈从来都不用担心我的学习。为啥呀？因为姐不念了。行，学校教不了你是吧？来，我这也教不了，出去出去出去！爸，你别推了，这是我女朋友。你给我闭嘴！你。哎呦我去！生气了。不是你瞅，给我小刀量手气的，因为啥就生气，特别的跟我甩脸子似的。不是你孩子怎么跟大人说话的啊？我跟你说话站好了。你别动！我不可能不动，因为他们都知道一动不动是王八。这么的吧，福来，初次见面，你别说我没表示啊！哎，来来来，哎，孩子，你听我说啊，
我干了啊！你随意啊！不，走起！哎，白酒，讲究。阿姨，你说你这孩子，你这俗。俗话说得好，一杯酒水下了肚，从今后哥们得好好处。我突然间有了一个想法，你看啊，我跟小明呢是发小，哥咱们今天又这么投缘，我提议咱拜个把子。来吧，咱拜吧，拜吧，来吧，这啥玩意，我跟你拜把，我不差辈了吗？这不是啊，你看我俗还是有点没开脸儿。这么的说，我吧赠你一曲行不行，调动一下你的小气氛。来，小明 music 准备啊， music 走起。跟着我的节奏摇摆，嗨，全场的朋友们，我们一起嗨起来好吗？ One, two, three, four。 我说丽姐，你说哟，丽姐哟，丽姐哟，我说丽姐，你说牛，丽姐牛，丽姐牛，天空出现五个字儿，那都不是事儿。啊，一会儿就完事儿。对，跳，怎么还跳上舞了？这还啊？我这一会儿我让你们气的，我这血压我呲呲往上顶，我这会儿啊。坐下吧，来孩子，你坐，来，你坐。我今天我好好教育教育你。不是你这么小的年龄，你凭什么处对象啊？凭什么？我就想醋还凭什么？用凭什么吗？我要醋就醋，谁也挡不住。醋完我就黄，我就这么狂。来来来，给我回家黄去啊！妈，你这孩子没救了，你知道吗？你也走，你也出去，你这我朋友来，一边待着去。老杨，老刘，你可算来了，老刘、啊。来哪来，老刘？我看混奶片来。比利，爸比，爸比，不是老刘，这是你家闺女啊？对呀、啊，是我家孩子呀、啊。那今天这酒喝的值了，咱喝这是亲家酒啊。哎呀，老杨，你这。啥意思啊？这不你闺女吗？我儿子女朋友。不是的，就是个女性的好朋友。别谢他，丽姐啊！俺刚才不是说家里有两个矿吗？啊，对呀，一个窗矿，一个门矿。那、不对呀，那还有五个大金店。对呀，五金商店吗？卖点那个榔头、铁丝网啥的。那不刚才还说了。卖麻辣拌一年挣700多万，那又怎么回事啊？叔叔，这个我可没骗您，卖麻辣拌真能挣700多万，但关键是我家不卖。你一边去。那个 老杨啊，你这里边肯定是有误会，我们家丽丽那特别优秀，在学校是年年的三好学生，优秀班干部。你肯定误会了。不是我误会什么？我误会老刘，你就是来晚没看着。我刚才把我气成什么样了都啊！你是不是因为平时工作太忙？我告诉你啊，工作忙那你得教育孩子，是不是？最好的教育，那跟孩子就是多沟通，多陪伴他们，是不是？你说说现在啊，你要是外面碰上一个坏人，是不是？那到时候，你后悔都晚了。哎呀，叔，既然这些道理你都懂。那你咋就不办人事呢？不是你，哎，丽丽，怎么跟你叔叔说话呢？叔叔，我跟你实话实说吧。
哎，我有个提议，今天特别高兴，咱不在家吃了，咱出去吃，我请你们吃点好吃大餐。好，叔叔，那咱们吃什么呀？麻辣拌，走。走。走走走吧。小朋友们好，自我介绍一下自己吧。老师好，我叫王亚恒，是一名话剧演员。老师好，我叫刘恒，也是一名话剧演员。老师好，我叫关思慧，现在是一名北漂。大家好，我是杨博，我是演员。老师好，我叫关鹏，我是演员。老师好，我叫善良，也是演员。老师好，我叫徐海洋，也是一名话剧演员。小品我觉得无话可说，很严谨，结构很巧妙，尤其不得不提，我觉得思慧你演得真好，表演变化多端，非常好。谢谢。想多问一句，那个思慧，你是漂北京几年了？刚毕业一年，现在算在漂不到一年。哦，好，继续漂吧，真的，我相信你会漂起来，硬漂得像星星一样，真的，一定的。作品非常完整，演员表演很到位，当然你非常优秀，完全可以用优秀来赞美你。希望有机会啊，我们还可以合作。谢谢老师。我一直在说，演喜剧很难，女演员演喜剧就更难，因为过了招人烦，不够没人乐，这个分寸非常难把握。关思慧，关思慧，恰到好处，真的好，恰到好。这个节目，我认为还有一点需要改进的。就是一个在学校的小女孩，她怎么能突然间转化成一个社会大姐，就那么像，这个太准了。就是你不是演得不好，是演得太好了，脱离了这个角色。演戏永远是这样，像不像三分样，不像不是戏，太像不是艺，不能太像了，要太像了这东西就演实了。你是进角色进得很深，演得很准了，可是对于这个小品来说，它又变得有点太超出一块，又不准了。所以这个地方要把握一下，就角色和你的演技之间，就像姜文导演刚开始出江湖的时候，那些第五代导演第四代导演给姜文一个共同评价，就是他要克制自己的才华。现在你已经到了这个阶段，你要在一定的时候为了作品克制一下自己的才华，你才可能吃到那个尖儿，好吧？对。老师，我在这里能稍微说一点吗？你说。老杨他也是之前组团上一季的时候大连的，对对、啊、然后他是特意为了我话剧都推掉，然后马上过来帮我一起演这个段子，然后这个我哥哥善良哥哥他也是特意把婚礼都推掉了、啊、都不赚钱了，然后过来说帮我一起演，然后这些都是我的同学，然后他们比我小一届，是我的师弟，然后他们比你还小一届。对，暴露啦。然后就帮我那个一起过来演，什么都没说，他说师姐你演，我们义不容辞，都过来帮一起打气。有点好，我特别特别感谢，我想给他们鞠个躬，谢谢你们。在赞美的话大家都说了很多，其实呢就是希望看到你更精彩的表演，看到你们能够继续合作。妙，谢谢吧。这个舞台上发现优秀的演员，就我就特别特别的兴奋，又发现了这么优秀一个女演员，走你。我也没什么说的了。你赶紧摁吧，你赶紧的。看着谢谢。谢谢。谢谢。哎，现在你们牛了，你们牛了，你们要反选导师了，你们要反选我们三个，上哪个战队？哎呀，孩子，我跟对你刚才的作品有好多想法呢，你想考虑吧？你知道谁最不会让你吃亏？谁会像打群架？谁会像父亲一样啊，把你温暖的揽在怀里？可是孩子，你又不冷，你为什么要被人揽在怀里呢？孩子，我告诉你，应该是父亲在心目中形象永远是高大的。啊！不跟你们玩了。不用受我们任何人的干扰、啊、对对对，把握自己，这个非常非常重要。这样就给你们三十秒的，大伙给你出主意去，来，预备，开始。好了，选择吧。
我们的选择是巩汉林老师。林老师，可你这钉钉子越钉越矮，这是。来，咱们带上这个。来，孩子们。我是一个不小气的人，但是你们错了。我明告诉你们，我是一个很大气的人。关思慧，你给我等着。来来来来，我先躺下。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好好，汉林加油！巩汉林加油！谢老师，汉林加油！好，来再见，加油！再见，加油！期待你们更好的作品。有有有有有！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真棒，真棒啊！太了不起了，特别特别，期待下一次啊！好。下一期的作品一定要拿出更好的东西，否则的话会让大家不敢吃饭，对吧？